行医人为首，治病救人，为官德在先，公而忘私。医道官途，一医一官，医人医国，正气凛然。请听长篇小说《首席医官》，原著谢荣鹏，演播阿晨。曾毅和李伟才通电话，得知陶陶拿着那块木牌出去转了一圈，居然令小吴山多了两个分院，这也让他不禁大感意外。曾毅有些哭笑不得，对李伟才又说：“好啊，没捅娄子就好。”李伟才就说：“过段时间我们会和海心市广护市联合举行一个合作签约的仪式，届时如果曾县长方便的话，还请您务必莅临现场。”曾毅就说：“好，如果时间允许的话，我一定会过去捧场的。”曾毅没有把话说死，现在县里一大摊子的事儿，到时候自己不一定能脱得开身。不过从心里说，曾毅还是很希望去出席这个仪式。他已经很久没有返回南疆了，有些老朋友都快生疏了。再说小吴山的养老产业也是在曾毅手中一力做起来的，他当然希望能够亲眼看着这个产业做大做强。李伟才就说：“回头定下来具体时间，我把请柬给曾县长送过去。”想了一想，曾毅说道：“请柬可能还要多一份，届时如果能再办一场关于养老产业前景的研讨会，可能会更好一些。”李伟才是个心思灵通的人，一听这话就知道曾毅还有个意外惊喜要给自己，当下就说：“曾县长，这个提醒太及时了，回头我就着手筹备研讨会的事情，请柬也会尽快给您送过去。”曾毅是想给董老也送一份请柬过去，如果董老到时候能够莅临小吴山，那么小吴山养老基地的地位就能确立。不过董老肯定不会参加什么合作签约仪式，如果是关于养老产业的研讨，董老或许有兴趣参加。不管成不成，总要试一试才行，不然下回见了面可能都要被陶陶那丫头笑话了，自己喊了那么久的养老事业，最后可不能眼睁睁只是看着陶陶在大显身手啊。时间过了半个月，铁路和特种钢材的事情已经完全理顺，交给县里的各个部门开始有条不紊地稳步推进着。这个时候李伟才的请柬也送过来了，除了一份邀请曾毅出席的请柬外，还有一份空白的请柬，上面并没有写邀请人的名字。曾毅就给董老打了个电话，把小吴山的事情讲了一遍，邀请董老去参加这个研讨会。董老在电话里问道：“哦，时间定了是什么时候啊？”“定在了下周三。”“好，你送来的报告啊，我看了，很好。届时时间允许的话，我会去实地看一下小吴山的养老产业情况。”曾毅知道董老这就是同意了，只是没有把话说死。这也是为了防止届时又有别的什么紧急情况导致无法脱身，这种事情可随时都有可能发生的。挂断电话，曾毅在那张空白请柬上端端正正地写上了董老的名字，然后叫人送到京城去。一周以后，曾毅就出现在了荣成机场的出口。他刚一出来，就听到顾宪坤的声音喊道：“曾毅！”扭头一看，见顾宪坤正文质彬彬地站在一边，脸上带着淡淡的笑意。曾毅笑着冲顾宪坤伸出手：“顾总，好久不见了。”和顾迪不同，顾宪坤永远都是这么一副斯文的模样，也正合了君子之交淡如水那句话：“
你很少能够看到顾显坤有激动失态的时候。顾显坤很客气地问道，最近一切都好吧？曾毅笑着点点头，好，一切都好，老夫人的身体也都好吧？托你的福，最近老夫人的身体硬朗着呢。顾显坤笑着抬起手，走吧，先上车，我们回去再细聊。曾毅点了点头，脚下却是没动，再等一会儿吧。南姐打电话说要过来，好像没有看到她。顾显坤笑了笑，他是知道曾毅要回来，就主动到机场来接，却忘了来之前跟韦向南联系一下。两个人站在那儿聊了不到两分钟，就看到了韦向南的车子。下车以后，韦向南看着顾显坤有些哭笑不得，哎呀，你要过来也提前跟我说一声呢，我就不用赶这么着急了。好不容易把家里那两个小祖宗安顿好，紧赶慢赶的，到底还是晚了一步。汤卫国已经去军校进修，为期两年。如果汤卫国在家，韦向南今天就不可能出现迟到的情况。曾毅笑着说，这时间不是正好吗？我刚出门你就到了。韦向南可是比顾显坤要随性多了，上前拽起曾毅的胳膊一番打量，不错，还是以前那么精神，看起来没受什么罪。曾毅呵呵笑了起来，乔南姐你说的，好像我去了什么水深火热的地方一样，我到东江是去工作的，又不是去受苦的。包启帆就站在曾毅身后两米远的地方，脸上始终带着笑。这次曾毅是应小吴山管委会的邀请来进行公务出访的，所以包启帆也跟着过来。这也是他第二次来南江，自打上回到南江参观过小吴山的发展情况，包启帆就对曾毅崇敬到了无以复加的地步。更重要的是，他见识到了曾毅那强大的人脉力量。曾毅他们就上车进城，曾毅上了韦向南的车子，包启帆则上了顾显坤的车子，两辆车是直奔灵觉寺而去。顾显坤已经安排好了接风宴，就设在灵觉寺的素食坊。这里的饭菜食材虽然简单，但口味却是一级棒。这两年在荣城的名气也越来越大，甚至都出现了一座难求的情况。左老板、郭鹏辉、陈龙等人早已经等在了素食坊的门口。见面之后，大家又是一番寒暄。等进了订好的包间，在众人的强烈要求下，曾毅最后是坐在了主宾的位置上。今天是给他接风，他也实在推让不得。陈龙的气质如今是越发沉稳，在座的众人里，他是升迁最快的一个。认识曾毅的时候，他还只是个派出所的所长，如今却已经在白杨市公安局常务的位置上干了好几年，不出意外的话，接任局长那是早晚的事儿。不过比起曾毅的升迁速度，陈龙就显得很逊色，但这也足以让很多人羡慕。整个白杨市怕是只有李伟才的升迁速度才能跟陈龙比美。左老板是这些人里年纪最大的，理所当然的就充起了祝酒人的角色。来，大家共同举杯，为我们共同的老朋友曾毅干一杯。曾毅跟着大伙喝了这杯酒，等一放下杯子就笑着说，没想到这明空大和尚也越来越随性了，这素食坊竟然也卖起了酒。话音刚落，包间外传来一声佛号，阿弥陀佛。随后门一开，进来的正是那位宝相庄严的明空大和尚。明空站在门口，背后休论人非，曾施主你妄言了。曾毅开口大笑，站起来朝明空施了个礼，罪过罪过，多日不见，大师的佛法又精进了。众人也是呵呵笑着起身给明空让座。在座的人里面，
估计也只有曾毅是最熟悉明空老和尚的本性了。顾显坤开口说道，明空大师可不仅仅是佛法精进，如今更是被推选为南疆省政协的常委了。曾毅倒很是意外，他举起酒杯说道，恭贺大师当选政协常委。就听明空说道，所谓名头不过是过眼烟云罢了，不值得祝贺。话是这么说，明空大和尚却是朝曾毅一施礼表示感谢。曾毅笑呵呵地喝了这杯，他是最了解明空的，明空现在心里是很高兴的，否则他以前也不会钻研诸如达摩一掌经之类的东西了。不过明空也有一个优点，那就是很讲情义。以前只要曾毅开口，这大和尚总会是鼎力相助，所以曾毅是拿明空和尚当朋友看的。坐下以后，左老板突然说道，明空大师，下个月初一灵觉寺的投注箱能否安排给我呀？明空面有难色，左施主，此事怕是有点困难，年内所有月初的投注箱已经被小吴山的王老居士预定了。左老板有些失望，不过也没说什么。小吴山的王老居士那可是大有来头的，听说是某位退休之后到小吴山颐养的京城大首长的夫人。这老太太晚年不知道怎么就信了佛，自从到了南疆，听过明空大和尚讲过一次禅，就成了灵觉寺的常客。明空也不好直接拒绝左老板，他又说，这样吧，下下个月15的投注箱我为左老板安排一下。左老板一听就点头接受了。所谓穷人算命，富人烧香，左老板这两年生意做大之后，不知怎么着就迷上了花钱烧投注箱的这个举动，而且还特别起劲儿，每年花在这上面的钱也不是个小数目。他说道，有劳大师了。明空和尚又唱了个佛号，阿弥陀佛，善哉善哉，好像是他帮着左老板行了一大桩善事。曾毅在心里有些无奈的苦笑，他也不好去干涉左老板的私人爱好，只是突然想到了一个好笑的事情。想到这儿，曾毅就开了个玩笑，哦，这么一说，我倒也想凑一凑这投注箱的热闹，大师能否给行个方便呢？明空和尚就更为难了，别人开口他都能拒绝，可曾毅开口就实在是难以拒绝了。犹豫了好久，明空和尚说道，曾施主乃是与百姓有莫大功德之人，平时又难得回来一趟，如果不行这个方便的话，未免不近人情，也非是我佛所愿，如此就请曾施主于下月初一子时到寒寺光临一趟吧，贫僧就斗胆做主为曾施主破一次例。众人齐齐愕然，等反应过来，不禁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竟然让曾毅半夜子时去寺里烧香，这投注箱果真是货真价实啊。左老板更是一脸苦笑，自己提出了要求，这老和尚只给安排到下下个月的15，而曾毅提出来立马就是下月初一，这待遇差别也未免太大了吧。不过这也是好事，曾毅可以这么变通，等饭局一结束，自己私下里再找老和尚商量商量，或许也能够变通。就见曾毅假作一番思考，又说道，想想还是算了，
不能因我而毁了大师多年的修为，这个例不能破呀。阿弥陀佛。明空老和尚是松了一大口气呀，连连说道，善哉善哉。左老板倒是记在了心里，回头啊，自己一定要找明空和尚去变通一番。只是坐在那儿稍微一琢磨，左老板就不由看向了曾毅。曾毅这家伙今天突然来了这么一通，这不会是平白无故吧？想了想，左老板就有点明白了。哎呀，这小老弟何尝不是在提醒自己，不要太注重那些形式上的东西呀？行善可是缘心不缘计呀。不过有了这么一个插曲，饭桌上的气氛倒是热闹了很多。饭局之后，大家各自散去，曾毅则和包启帆一起住进了清江大饭店。这次小巫山的合作签约仪式，还有养老产业研讨会，会场都定在了顾宪坤的清江大饭店，这也算是近水楼台先得月。以前曾毅在的时候，有什么大型会议也会优先考虑清江大饭店。曾毅刚刚住进房间，李伟才就赶了过来。曾毅这次回到南疆，并没有提前告诉李伟才具体的时间，免得李伟才又大动干戈。现在正是他最忙的时候，海心市、广沪市还有多位与会的经济学家教授，那都是李伟才要一一出面接待的。曾毅本身也不是这次会议的主角，也就没太惊动李伟才。李伟才急匆匆赶过来，带着一脸诚恳的歉意，老领导，您来之前怎么也要告诉我一声啊，这让我太失礼了，这要是让管委会的同志们知道了，还以为我李伟才忘恩负义呢。曾毅赶紧说，你我之间还用这么客气啊，你这两天先去忙正事，等忙过了再客气不完。李伟才搓着手，其实他也早就料想到曾毅会以这种方式出现，所以就提前做了些安排，只要曾毅一登记入住，立刻就叫人通知自己。不过他还是很感激曾毅的这份理解，不管怎样，这礼数都不能乱呐。曾毅也懒得再跟李伟才纠缠，就问道，会议筹备的如何了？一切都非常顺利，顾总这边也是帮了很大的忙，特意抽调了酒店的得力员工来保障这次会议的后勤服务，让我们管委会省了不少心。包启帆就坐在不远处，仔细观察着李伟才的一举一动，乃至于每一个细节他都看得很清楚。他发现自己跟李伟才比起来还是远远不足。李伟才现在是白杨市市政府党组成员呢，按照待遇和级别已经是超过曾毅了。可是在曾毅面前，李伟才永远都是一副白杨高新园区大管家的模样，完全看不出他在白杨市那也是一位大人物了。曾毅说了两句就切入正题，你提前准备一下，明天下午3点跟我一起去机场，我们去迎接经济大师董老，他要来参加这次研讨会。董老？李伟才一时有些反应不及，等回过神来，他激动得差点从沙发上跳起来。可是中央党校那位董老？曾毅点点头，是啊，随行的可能还有董老的助手，姓刘。李伟才精神大振，董老是什么人他可是非常了解的，国内财税金融领域的很多学术型大领导可都是出自董老门下，在国内经济学领域，董老那也是首屈一指的大权威，没人可以企及。老领导放心，我会亲自负责做好董老一行的接待工作，务必让他对此次南疆之行感到满意。李伟才就立下了军令状。曾毅已经把这么大牌的经济学家给自己请来了，自己要是还做不好接待工作，那还不如找根绳子吊死呢。曾毅点了点头，他对李伟才的办事能力还是很放心的。聊了两句，李伟才又说，老领导，还有一件事情向您汇报，那块木牌又回到管委会了。哦，
曾毅有些疑惑，不明白李伟才这是什么意思。李伟才赶紧说，是乔老派人送回来的。曾毅一听也就恍然，心说海心市市长的效率够高的呀，这么快就把那块木牌送到了乔冠东手里。不过乔老不收这块木牌也非常好理解，乔老平时虽然喜欢评鉴各种书法，却很少收藏他人的作品，因为乔老最为欣赏的是他自己的作品。再说当初乔老点评这块木牌的时候，还有很多老干部都在场，乔老真要是收下这块木牌，日后万一被人看见，还以为是乔老以势压人，硬从小吴山管委会要去的呢。君子不夺人所好，乔老一生注重自己的名声，少种刺多栽花，又怎么会因为一块小小木牌而晚节不保呢？曾毅问道，乔老如今住在山上？啊，是一周之前过来的，现在应该还在山上吧。曾毅点点头，嗯，看来我得上山一趟了。李伟才赶紧说，好，我去安排车子，现在出发应该还不晚。说着看曾毅没反应，李伟才就立刻拿起电话叫人用最快的时间准备车子。旁边的包启帆心里更是吓坏了，能够住在小屋山上的乔老除了从京城过来的那位还能有谁呢？没想到曾县长人脉强大至私，竟然拜访乔老都不用提前联系，而是直接就开车过去，这是何等的亲近关系呀！上回来南疆，包启帆亲眼看到老干部们把曾毅叫过去充当讲解，当时他就很震惊，只是他并没有资格跟随一起上前，所以也就不知道曾毅跟老干部们的关系到底是到什么程度。现在他终于知道了。下了楼，一辆车子已经静静地等在了饭店门口，司机徐丽正笔直地站在车前，看到曾毅出来就伸手拉开了车门。包启帆本是想着抢上去开门的，不过脚下却是停了一下。其实他上次来到南疆就已经见过徐丽了，可第二次见面他还是照样被徐丽的眼神给吓了一跳，就那么从自己的脸上轻轻扫过，就让自己有一种被恶狼盯上的感觉，浑身的汗毛都不禁竖了起来呀。就在包启帆愣神的功夫，曾毅已经上了车，徐丽关上车门，习惯性的四下一扫可疑对象，然后快速钻进驾驶室，车子就稳稳离去。包启帆甚至还没来得及跟曾毅道别呢，车子就已经开出去了十米。回过神来，包启帆追了两步，又赶紧停下脚步。他心里很清楚，你就算是上了车，也是不可能跟着曾毅去拜见乔老的。这个时候，李伟才在后面说道，包主任，这次会议日程紧，任务重，如果有什么招待不周的地方，还请你多多海涵，我在这里先提前赔个罪。包启帆连连摆手，哪里哪里，我想我应该不算是客人，要是有什么需要跑腿的地方，李主任尽管吩咐一声。包启帆也把自己的姿态放得很低，就见李伟才笑道，把曾县长照顾好，包主任就是帮了我最大的忙啊。包启帆赶紧说，哎呀，这是我的分内职责，敢不尽力，李主任就放心好了。李伟才笑着跟包启帆在门口寒暄了两句，然后下面就又有人过来向他请示汇报，李伟才只好告了个罪，又去忙活去了。而此时曾毅在车上淡淡地说道，徐丽啊，过段时间到丰庆县去吧。坐在驾驶位的徐丽身体猛地一颤，但车子却依旧是稳稳的，他只是轻轻地点了一下头。曾毅很早就想把徐丽调到丰庆县，可以说他身边还离不了徐丽这么一个特殊的人物。当时收拾龙窝乡的煤矿，
包括后来整治来福医药，徐立都在暗中出了很大的力气。只是当时曾毅还没有完全掌控丰庆县的局面，徐立并不适合出现在明面。后来周子君倒台，曾毅就想把徐立调过去，谁知道省里一下子空降了三个常委到丰庆县，局势一下子又变得复杂起来，这件事只好再次搁置。不过现在随着铁路规划的敲定以及特种钢材项目的落户，再加上市里还有何思贤的呼应，曾毅在丰庆县的地位已经无人可以撼动，这个时候他就打算把徐立调过去了。徐立也已经要求了很多次，曾毅也不好再次拒绝。曾毅还是问道，有困难吗？是啊，毕竟现在不同往日，徐立已经在白杨市处了对象，他的对象如今就在高新园区的一家企业里上班，还是李伟才给安排的。徐立一摇头，没有，我今天就能过去。啊，也不用那么着急，先跟你对象做好解释工作，等你过去安定下来，我再把他安排过去。不过丰庆县是个小地方，他如果不愿意去，那也可以理解，不能强求，更不能因此让你们之间的感情出现问题啊。徐立就说，这事儿我能做主。曾毅也就不再说什么了，他相信徐立能够处理好此事。徐立和苏建纯最大的区别就是徐立不会轻易冲动，虽然话不多，虽然表面上异常冷酷，但其实是讲道理的人。长篇小说《首席医官》今天就为您播送到这里，明天同一时间请继续收听。